大家好，我是乃睿智 Ruby。 今年以来，恒生科技指数从底部反弹了 30% 以上。今天我们邀请到了未来资产投资分析师 Celia， 跟我们一起分享恒生科技指数大幅反弹的原因以及后续的观点。 Hello Celia。 Hello Ruby。 Hello 大家好。首先我们想跟你咨询一下恒生科技指数大幅上涨的原因。我觉得有三个原因。第一个是全球股票基金的这个资产配置，我们可以看到一些从美股转向于恒生科技指数的这样的一个动作。那么第一个原因可能是美股目前的估值较高，已经在未来一年以内的这个25倍 PE 以上了。那么可能恒生科技整体来说，在一个过去4到5年的一个估值的最低点，也就是在历史最低分位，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一些这个全球资金流向从美股流到了这个恒生科技指数。那么第二个原因是从基本面来看，我们也可以看到恒生科技公司中的主要的互联网公司在过去的几年不断进行这个收入和降本增效的一个提升。那么其实从基本面来看的话，也已经从2023年开始有了企稳和边际向好的迹象。那么最后就是中国互联网公司在未来和过去的几年都在致力于提高股东回报，不管是通过股份回购和分红的形式，所以整体的这个股东回报是在边际上越来越好的。那我想跟您进一步了解一下基本面的情况。那我们恒生科技指数当中有什么基本面的亮点吗？我们也可以看到上周主要的港股的这个中国互联网公司，包括阿里巴巴、腾讯等等，还有京东也都报了业绩。那么整体的业绩情况都是超于市场预期的。比如像腾讯，收入增速在市场预期之内，但是净利润大幅跑赢市场预期。我们觉得不仅可以看到在腾讯在海外游戏的这样的一个布局，然后也可以看到一些新的业务亮点，比如说这个mini game， 也就是大家说的这个微信小程序游戏，还有微信视频号的一个变现，这些新的业务都不断提升腾讯公司的毛利率。那么公司也不断进行降本增效，我们也可以看到净利率有一个非常大幅的一个上修的空间。那其实海外的很多投资者在关注中国的股东的回报提升的新的机制，那我方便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个机制吗？我们也可以看到很多公司从以前完全没有分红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变成了一个有一个未来2到3年的一个大额分红的这样的一个现象。比如说像我们看到的腾讯就宣布了一个大额分红的这样一个计划，包括京东也在财报中分享在未来的2到3年也会逐渐提高股东分红。那我们可以看到在2023年京东的这个分红率已经达到了20%左右。那么阿里也宣布了一个比较大额的回购和股票分红计划，所以我们相信由这些互联网龙头公司主导的提升股东回报的这样一个计划正在推进向其他所有的这个互联网公司。所以这些互联网板块的股票都是往价值股方向走的吗？我们觉得可以分成两个方向，既有偏成长性的一面，比如说像拼多多或者是一些垂直行业的这个BOSS 直聘这些公司，他们的收入增速还是超过20%以上的。那么同时我们也可以看到一些偏价值的方面，比如说像有一些公司虽然收入增速可能在中高个位数，但是他们的净利润和股东分红都能够达到比较好的这种投资人的一些目标，所以我们觉得中国互联网公司或者整体板块既具备了成长的属性，也具备了价值的属性，在目前的这个阶段我们认为是比较好的一个投资机会。好的，感谢Celia。今天我们准备的内容就到这结束了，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想进一步了解我们的 GlobalX ETF， 欢迎浏览到我们的网站，感谢。